有活喽！嘿，躲在这个坑里。抓住尾巴！有，还想甩在岸边呢，甩不上去。我还以为没多大，这有一间了，是冬青斑，爽啊！看到没？一个亮货，刚成年的猫砂，跑不掉了。这种东西特别昂贵的。学名也可以称之为狗砂，跑不掉了。我这是无袖缸，大哥，还能挣扎吗？这边有个亮货，一条海参，这是皮球海参。像这么一块的话，值个50-60了，这种比较昂贵。我们抓最多的是那种黄海参，有很多种品种。哦吼！哎呀，这家伙从哪里跑出来的？被他吓一跳。跟上。一条美人鱼呀、啊！这种鱼晚上也是比较温顺的，特别好抓。一旦搁浅之后，就很容易抓到它们了。不错哦，这里。哦吼！大一个，这海螺特别好吃，海里螺。这边有货咯，好大一条鱼。大头鱼，活的，还以为他领盒饭了。哎呦呦呦！哇，这家伙还挺凶，逮住他。哈哈，有了。哦吼！哇，看一下这虾，它在吃海菜呢。先抓这个大的。呀呀呀呀，让我捏紧。这新收桶里，这里盘这条小的。哎，这个就好抓，这个比较小。哦吼！还有意外的收获，想跑到这个坑里。这螃蟹太聪明了，遇到威胁，他们就想躲到石头坑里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潮水已经涨上来了，我们也要回家了。喜欢那边的，帮忙点个3连，加关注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那边有条鱼，看到它了。哇，夹不到。是一条石斑，好大，要拿手抓了。有了，呼呼，哎呦，哇，这种鱼特别喜欢吃螃蟹，看肥不肥呀、啊？身上这些斑纹好像那些豹纹呢、啊。哦吼，一只馒头蟹，哎呦呦呦，还想逃命？哇，这家伙，哎呦呦呦，看，他好聪明啊，想利用那个岩石，把自己夹在里面，我就拿他没办法。哦呦呦，哎，人家跟我打架，你这么牛，我就不信。来来来来，进我的桶去，和那些鱼呀、海鳗打架吧。这边有货喽。哎呀，这一个海胆也要啦。反正今天没什么货，没什么大货，有啥抓啥。哇，这帽子螺可以哦，
好大一个。这边风好劲啊，有货了。这种红蟹讨命都是讨的这么慢，比较慢悠悠的，很笨重的那种。有个海螺这里，身上都是那些毛茸茸的，这种是眼睛螺，那家伙缩的特别快。这些鱼啊，晚上就钻在那个石头坑里面。鱼它晚上也是比较笨的，它们像个瞎子一样，凭直觉游的，它压根不懂东南西北。反正靠近石头，它就会休息。发现亮货了。这种海螺跟珊瑚礁颜色差不多一样的，你没注意的话，你真的也发现不了它们。好大一个，这个估计有个一斤了，六个角哦。这有货了。经常在珊瑚礁这边就爱碰到这种广仔鱼啊。因为这种鱼它们品种比较小，有时候拿回家吃还挺麻烦的，算了吧，还是不要了。这么大的一条海蟒，豹纹蟒啊，这种，哇，这个要甩到岸边去了。哎呀，呼呼呼，哇，这像蟒蛇一样啊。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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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抓七寸，哇，看，呵呵，跟我那个手骨一样大，拳头一样大，估计有个十斤八斤了。哦呦呦呦，太滑了，放到桶里都不好放，温柔一点，你也温柔一点。哇，看，呼呼，收了，不然人家被它咬到的话就麻烦了。什么情况？哎呦，这家伙，这螃蟹特别搞笑。我们叫他们喷水蟹，萌吧，像个水龙头一样哗啦啦的。晚上赶海好像寻宝一样。之前网友问阿平，说晚上你赶海不害怕吗？其实我也怕。但是都已经习惯了，好多小的海螺，有货了，一条不知道什么鱼，在里面，哎呦呦呦，钻到坑里去了，这礁石咱们掰出来看一下，水模糊了，不好抓了。手下去摸一下，哎呀，扎了一下，挺大的，看到身形，这个身形应该是那个金鲳鱼吧。哦哟哟哟哟哟哟哟，哇哇，有了，捏紧，哦，石斑，发财了，呼，赶紧收了，呼呼，这家伙，啊，好大一条！发现亮货了，一个，两个，你俩是要出来约会的吗？好大呀，这猪仔螺！
哦吼，什么情况？把那个屁股朝天是怎么讲？哇，这是墨鱼啊还是鱿鱼啊？哇，在水里是特别好看的。这估计已经被螃蟹给攻击了，一动不动的。管了，收了。错，呀，这边水有点浑。哦吼，有个亮货。哎呀，明天老母鸡又得想办法整一只了。看这海参，炖老母鸡的话，营养价值特别的高，不错的，好像某种花朵一样。他们住在那个岩石里面的，啊，跑了，灯塔罗，哎呀。又是青皮螺，这种半边螺在我们这边都没人吃的。哦哟，哇，这家伙被他吓一跳，一条老鼠吧。哇，哎呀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哎呦，还神鱼摆尾。哦，这种鱼特别喜欢吃螃蟹，估计是上来捕食的。今天好多海螺捡呢，这小鱼都被搁浅了。哦吼，有个厚在这里，保护级动物，抓了上来给网友们观赏一下。跟你们普及一下，这个海货，这种海货血液是蓝色的，咱们国家二级保护动物，它的生存历史和恐龙有的一比哦。短尾巴的这种后就是母的，长尾巴的就是公的。哎，看，是不是很像那个机器人啊？全身盔甲的，嘿嘿，这壳特别硬。哎哎哎哎哎，走了。嘿嘿，这种东西其实也没什么人抓，因为他们没什么肉，都是壳，再加上是保护动物，所以人人看到都不捡。哦吼，有货咯，一条海鳗。这海鳗挺好看的，去哪里呀，兄弟？哟哟，哎呦，这鱼特别凶，这种鱼大的有个五六斤哦，这种是属于中个头的，特别好看，要来个特写吧，咔嚓，哎呀，别被它咬到手了，嘿嘿，呦呦呦呦，呦，特别滑，收了。当我发现你的时候，你的生命已经尽终了，从那边赶了出来。哎，这红蟹颜色怎么是这个样子的呢？转一下，我看这已经不是红蟹了，已经叫它是玫瑰蟹了，好看吗？这颜色，抓回去给小阿平玩。我说呢，这东西怎么会动的？原来是蜘蛛蟹，看。这种螃蟹网友们有没有见过？特别奇怪，梳在一起的，好懒的感觉，它们慢吞吞的。这边有海胆咯，好多个啊，一、二、三，这个最大，咱们挑大个的抓。
哇，这个漂亮！呼呼，这是红色的。呀呀呀呀呀，收了。我挑一个潜在这个坑里面。荷包，这种鱼拿的油煎也是特别香的。这边还有个水坑，这火起了点风，好凉快哦。螃蟹都出来乘凉了。蟹兄在干啥呢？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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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看你厉害还是我的夹子厉害？看，给他来个特写吧。咔嚓，你这姿势还蛮帅的，不知道发到网上会不会爆文。今天潮水退得还挺干的，就是没什么东西抓。是一只螃蟹，这种十点半，哎呀呀呀，漂亮吧？网友们，你们看一下，这是礁石还是什么？我跟你们说，这是一条鱼的，而且毒性特别强。他们很擅长伪装，像礁石一样，是吧？搁浅的他们之后，他们就开始故意一动不动，让我们认为他们是礁石，其实是好货来的。虎头鱼，毒鱼之王，哎呦！当心一点，抓到这种鱼不敢太多展示。看，哇，收了，好棒啊！看到有货在下面咯，不知道是什么鱼的，逮它尾巴。哦吼，原来是美人鱼哦，捏紧。这种鱼特别好吃的，价钱挺好的，这样的。搁浅之后都没啥活力了。这个清水蟹还挺大的，下手要快要狠要准。哎，有了，不错吧？蜘蛛蟹长得特别丑，哎呀呀呀！退潮后这些螃蟹特别多。哦吼！有只沙蟹在那里吃海菜，看，嘿嘿，抓到那个两个眼睛，呀呀呀呀呀呀呀，呦呦呦呦，要发脾气了。沙蟹咬到人也是特别疼哦。哦吼，这是领盒饭了吗？哎，哎，是活的。这面包蟹这么迟钝吗？抓上来，喷下水来看一下，好玩吗？这种螃蟹，喷水起来特别萌。搬过来不给它喷。哇，这个甲壳，肚子是白色的，上面是黄色的。呜，还在喷。走吧。哇，这鱼长得好看哦，红色的，逮它尾巴看一下。哎，哦，原来是红鱼，这种鱼最大也就是这样，长不大的。抓住它头部，哎呦呦呦，呦呦呦呦呦，哎，哇，好看吗？哇，那颜色特别鲜丽，回家煮鱼汤，这种鱼特别甜。收了，沿着这边再继续寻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平哦。今天的赶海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。有喜欢赶海的朋友们，记得点一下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